就凭顶个月台北市发现过比特犬的拉起连续有2摆咬人的事件，这个狗主人被罚20万，想要到伫花莲嘛发生狗咬囡仔的代志。有一个8岁囡仔伫散步，和隔壁厝边饲的狗咬着伤，这个后肚送到病院填16针。这个在地店头家控诉讲，厝边呢带狗出来散步拢无绑锁啊，去年有2摆咬伤伊店内饲的猫，造成一死一伤。东方硕士表示讲，若加上猫的狗会被认为有攻击性，加上查某囡仔这只狗会互扣留加没收。囡仔人伫咧因兜的门骹口，想袂到厝边的狗仔向伊冲过去，后一秒把伊的骹腿夹掉。囡仔人是疼甲跋倒，送病院填16针。 一定会心疼啊，对啊，因为毕竟这个很严重啊，我很怕说会影响他以后的那个活动啊，怕小孩子会阴影啊。很多人就是有被咬过。这个月初2，花莲秀林乡东门村囡仔人互夹着伤的消息传出来，伫咧当地开店饲猫仔的头家嘛出面指控主人，去年3月才甲伊的猫仔夹着伤，8月阁有一只互夹死，地检署用不起诉处分，想袂到阁有囡仔人互夹着伤。经常在这附近遛狗。 那也没有牵绳，附近邻居的狗猫都被咬死过，包含人也有几位都被咬伤。记者来到鸟市，主人因兜2届，不过拢无人回应。东方所针对家囡仔家的狗仔先扣留，后续埋做物理，攻击猫仔的狗仔冇做处理。犬只无故去伤害侵扰民众的财产、生命安全等等。好，那所以今天这样子的一个事件，我们会把这3只的犬只列为攻击性犬只。碰到做攻击性的狗仔，东方所表示会要求主人出门就要看锁啊，甲喙黄条，若无相关会当罚款15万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